明建哥说自己在敬重于了，已经中大意。他很贪婪呐，叫人家不要后悔，叫人家后悔了咯。听到啊？冇嘢。转了转了，等等等先，等等一个。落，够唔够？你又转？我师傅嚟噶啦。我打好劲啊！你出手啊！阿金中，阿金中，一射一射，后面都中，后面中，老干老干，我是来玩的，得得得，是来了，老，你母阿爸你啊，我边啊，有你妈子，我都想计，我借你听我，我落三刀，好好嘢咯，但系好好嘢咯，你哋讲。明建哥，我现在在顶住，顶住，顶住，剑不能出，哦，不要给他出，我干嘛狗标了？我可能狗标是直接找我看嘛，那个，我搞啊，到底好了。后边有位师兄中间拿字，我话好嘢字。哇！陳柏的應戰，阿志用嗰只沙蛋，沙蛋。喂！哇！邊有中？前面有中。哇！這個嚟講好。那幾隻都中咗，跟他媽黑，剩下一個都中。中咁大件事做咩？有史以来很痛苦，痛苦，比预定还痛苦。那好的，你干吧。啊，最近都预备，咩预计？红鱼大条啊！哇，成班啊，大成班啊！有等人，阿志等人。哇，大红鱼！八十磅，阿姐没用啊！哇，好大啊，条红鱼！等等先，等等先。不录不录，师傅。大只啊！呜。